和云，你说你分不清，所以你才迷茫了追寻。为了结局，我们都忘了方向到底在哪里。密密麻麻的迷洞萦绕住了空气，紧接着悲剧，我们各自的秘密保存的深不见底，在互相伤害的游戏。我知道不能轻接受，也已经存在两颗心的叛逆，每个答案依然渲染被爱却没有的爱，真心还是假意都一空白。你知不知道这私自去日租界抓人是严重违纪，谁让你去的？那也是我们中国的地方，为什么不能去？打住，大道理我比你懂啊，可谁让这世道就这样呢？哎，啊，还算你多个心眼儿，蒙了面。这件事情啊，就这样吧，从现在开始给你放假。放假？我不能放假，穆小燕的案子我才刚刚开始审问而已，这个节骨眼怎么能放假呢？你审问有进展吗？还没有，这姑娘要不呢是口风太紧，要不就是什么都不知道。那穆小英是单独看管吗？是，我已经让他们严加看管了。好，来，先坐。雅琪啊，你别太玩命了啊，这真出了什么事儿，你让我怎么向你妈妈和方司令交代啊？你要替我想想。再说了，你一个女孩子太往前冲了，咱们队里那些大老爷们脸上也不好看呢。而且你跟汉文的婚事也该抓紧了。哎呀，在这个节骨眼上可不能出岔子呀。你们两个这24拜都过来了，就差这一哆嗦了。可是穆老三他……穆老三凶狠狡诈，你还嫩着呢。队长，不管怎么说，你的工作你先放一放，这也是局长的意思。我还有事儿，你先去吧。是队长。队长，要是有穆老三的消息，请您务必要跟我说。等有消息啊，我会告诉你的。谢谢。哥，这笔生意要是成了，我分你一半，怎么样？好啊，你自己去向爹开口去。我这不是做生意赔了吗？欠了一屁股债，要不我也不能住这儿啊。哎，我的生意伙伴更惨，两口子一块上吊，剩下姐弟俩，哎，还不知道是死是活呢。你说我都这么大人了，有事儿没事儿我就去找爹，我多没面子啊。是啊，啊，哥，我方汉武能不能东山再起可就靠你了。啊，汉武啊，你做事能不能靠谱一点？哎，你先听我跟你分析分析啊。咱们呀就卖重武器，直接能轰城门那种。我都跟德国人说好了，就要那种最先进的克虏伯大炮，到时候啊各大军火商手里都没有货，甭管是张作霖啊还是谁谁谁的，都得跟咱们买火器。哎，哥，你别以为这有什么不好，这大家手里啊都有重武器，这仗就打不起来了，这就叫以战止战。对啊，到时候你就去开工厂做大炮，是不是？啊，错。等我赚了大钱，就去广州找孙中山，到时候我出钱，他出人，一起干革命。
疯了你啊！真的没有什么比军火更赚钱、更靠谱的事儿了。哎，嫂子，你怎么来了？我给他留了地址了。嫂子，进进进来。汉武，这么久没见你，本事见长了。哥，你跟嫂子坐，慢慢聊啊。你要去哪里啊？哎，嫂子，拜拜，哥，拜。拜拜。我被放假了。被放假？为什么？雨后天空已不喜欢这种自由，想你一直没退后，我还是不懂。昨天的事，对不起 ，sorry。好了，别说了，我都已经原谅你了。我也能理解，毕竟穆小英，她救过你。其实你穿警服挺特别的。真的，你喜欢看我穿警服？那我就常穿给你看喽。三个人的错是折磨，一切不属于我。韩文，你觉得这次穆小英会老老实实的待在监狱里吗？韩文，啊，我问你，你觉得这次穆小英会老老实实的待在监狱里吗？不是不提他吗？反正他也没请我破他的案子，跟我什么关系？我了解你的个性，要是让你现在放手，你是不会甘心的。你什么意思啊？我在想，既然我已经被警局给放了假，也不会有人再管这种没油水的案子了，倒不如我把这个案子委托给你吧。毕竟，这个案子跟你我都有关系。其实，我只是不想看你不开心。只要是你想做的事，我都会支持你去做的。你为什么对我这么好？明知故问。好了，画好了没？差不多了。给我看看。画得真好。走吧。你说什么？你先出去吧。是，太太。是三弟刘金彪。不过他现在改名字了，叫穆老三。夫人，夫人，怎么样？
你怎么样，志仓？什么？三弟，刘金彪，雅晶的，雅晶在哪儿？夫人，夫人，知道了这个，下面全是海，孩子被海水冲走了。雅晶，夫人，雅晶，孩子已经没了，你去也会被冲走的，雅晶还在等着你呢。夫人，刘金彪，夫人，刘金彪，穆老三，穆老三，刘金彪，十七年。总是要来的，是福不是祸，是祸躲不过。既然来了，那就把旧账一并算清楚。大嫂，你的意思是？你告诉他，我要见他。大嫂，我觉得三弟对你的积怨好像很深呐。您这个时候跟他见面，恐怕……那又怎么样？他对我有杀夫杀女之仇，早就该做个了结了。难道我还怕他不成？嗯，好吧。哦，对了，他现在有个女儿，叫穆小英。穆小英？嗯。他都没有结过婚，怎么会有女儿呢？说不定他后来又结婚了呢。这个穆小英多大了？不知道。弄清这事儿不难。大嫂，您什么时候定下来要见穆老三？早点告诉我。择日不如撞日，就今晚。这件事情，千万别让孩子们知道。我明白。吃饭了，吃饭了。我不吃。哇，方浩文呢？你怎么来了？来吃饭。哎，干什么呢？怎么回事？啊，没事，他打破碗。吃饭也不如小心点。那这么着，我去方便一下啊，帮我盯会儿。行行行，慢点啊。喂，你干嘛装神弄鬼的？我不穿成这样，我怎么进来啊？你进来干嘛？小心被你那个相好的发现了，让你吃不了兜着走。哎，他知道我来监狱。什么？弄了半天你不是来救我的？告诉你啊，千万别想越狱啊！外面所有的人都在抓你，你待在这儿是最安全的。待在这个鬼地方安全？我才不信呢！拿着。什么？吃的。还挺好吃，比牢饭好吃。还有这个，吃药，每天吃三片，对你的病有好处。哎，你干嘛对我这么好啊？这么贵的药，
我可买不起。谁叫你付钱了？我可不想欠你人情。好吧，这些我收着，赚了钱还给你。随便你啊。你有我爹的消息吗？有。我爹在哪儿？我不知道你爹在哪儿，但是我发现你爹的真名不叫穆老三，他的真名应该是刘金彪，是当年北洋舰队王德彪管带的亲兵，也是杀死萧警官父亲的嫌疑人。我跟你说，我爹这辈子除了干农活就是干木匠活，所以呢，他肯定是被人陷害的。不相信是吧？你看一下，看见怀表了吗？你对这个怀表应该不陌生吧？你别告诉我，照片里面的不是你爹。你从哪儿弄的？现在不能给你啊，放我这儿比较安全。这个地方选的可真好啊，清新静气啊。大嫂，一会儿老三来了，咱们还是以和为贵。只怕刘金彪他不想和呀。啊，怎么会呢？老三呐，就是那个脾气，他不撞南墙不回头，他要是真的不想和，他就不会来。他要想对你下黑手，他躲在暗处岂不是更方便？不会，他不会下黑手。何以见得？要想下黑手早就可以下，何必要等到今天？这次现身一定是有别的原因，我看他还没有忘了自己的任务。他这回是铁了心的要拿回那批东西，大嫂小心一点也对。是我才要小心。如果你们俩联起手来，我岂不是死路一条啊？刘金彪，应该叫你穆老三。大嫂，十七年不见了。坐，老三。大嫂，坐。来，别这样啊！你爹是有苦衷的，我可以帮你调查这件事，但是你必须要答应我，不要再乱来。我爹是清白的，不用你管。等我找到了我爹，就什么都清楚了。你想想看，他隐姓埋名十七年，他背后一定是有一个什么重大的秘密。如果你现在冒险的去找他，你跟他都会有危险。不要你管。方浩文，我警告你啊，我爹跟我说过，越是对你好的人，就越要提防。所以呢，我自己的事情我自己会想办法，这儿的锁是锁不住我的。好。那你也别怪我了。你想干嘛？有人越狱啦！有人越狱啦！方浩文，有人越狱啦！混蛋！你别闭嘴！哎，喂，臭小子，想跟老子来这一套？出来倒打一耙啊！你瞧瞧。大嫂，老三。记不记得今天是什么日子？二十年前的今天，哼，是我们兄弟三个结义的日子。老天爷可真会挑时候啊！二十年前是我看走了眼，二十年后的今天，我们的关系
必须一刀两断。喝了这杯酒，咱们三家就再无情义可言。哎呀，老三，你我非得喝吗？怕了？我怕什么？我要问问你，你连王大人的遗训都不顾了吗？你给我闭嘴！还敢跟我提王大人？王大人尸骨未寒，你就派人来杀我？当时我动了个心眼，没把钥匙交给你。今天我们的关系必须一刀两断，哪怕王大人的遗训不能完成。我说了多少次，这些年我是一直在找你，可我们萧家从没做过任何对不起王大人和你的事。可明明就是你派人来杀我。没错，我是想杀你，你害了我丈夫，杀了我女儿，我恨不得杀你一百遍。但是那个什么关东二虎根本不是我派的。果然是你派人来杀我。今天就给你这个机会，你必须把我杀了，否则莫怪我不客气。老三，这大嫂她也有她的苦衷啊。什么大嫂大嫂的？现在我们的关系已经一刀两断。方司令，麻烦你一件事。说，日后还要请你照顾好我家小英。哎呀，你说的这是什么话吗？就这样结束了。说，谁指使你干的？关东二虎是我师父，我是来为师父们报仇的。押下去。是是。走。是关东二虎的徒弟干的，这种剧毒只有在关外才能搞得到。前段日子老三杀了他的师父，他是来报仇的。司令，怎么了？他抢了枪，我没有别的办法，只好把他打死了。一群废物，带上你的人赶快走。是。大嫂，今天这儿出了人命，你我可都是目击证人。你当我从未到过此处？明白。要不我现在去通知伊藤君。等等，
别忘了伊藤大人跟我们说过的话，不到万不得已，千万不能去找他，以免暴露身份。我想，他现在应该比我们更快知道这个消息。现在看，那个穆小英就更重要了。我安排人把他抢出来。不，千万别来硬的。我们得想个办法。什么？穆老三死了？哦，监狱那边我已经按您的吩咐去做了。是是，放心吧，穆小英，我一定想办法把她留在我身边。好，知道了。那个穆小英他爹啊，穆老三已经死了啊，回头啊验完尸以后呢，再让穆小英出来认尸，这期间你给我把他看好了，听见没有？好，您放心吧。这不是真的，这不是真的。长官，长官，你刚才说什么？你说我爹死了，这到底怎么回事啊？出什么事了？我爹现在人呢？姑娘，你先别激动，听我把话说完。我是听宋老大说的，你有什么想问的，回头自己去问他。他已经回了金银堂开的夜总会，让我想办法放你出去。那到底我爹出事了吗？这个我真不知道。我没听错吧？你向狱警告密？没办法，要不然怎么办？他进监狱总比被日本人抓好吧？我觉得太有意思了，那女孩啊，一定恨死你了。汉文，穆老三死了？他怎么会突然死了呢？我刚听赵探长说的，他说他是在罗伯特西餐厅被关东二虎的徒弟毒死的。事发地点是在德租界，所以尸体已被德属玛利亚医院封锁了。他不是通缉犯吗？去西餐厅干嘛？不可能啊，他怎么可能在公共场所露面呢？哎，那现场还有其他人吗？我现在还没有看见这个案子的报告，所以还不清楚。夏侯，你有没有那个医院的朋友？我一定要看个明白。我找找看吧。哎呀，我的天哪，这下麻烦了。我告诉你们，这件事情千万不要让穆小英知道，如果她知道她爹死的话，肯定会闯更大的祸呀。等等，你谁啊？我是肖警官，你不认识了？肖警官，昨天没见你，什么时候进来的？我昨天晚上值班太晚就没走。那我得查查记录。哎，这上面没有你啊，你昨天什么时候进来的？你怎么回事啊？连我肖警官你都不认识？你叫什么名字？想不想要饭碗了？对不起啊，肖警官，你走吧。您别生气啊，肖警官。穆姑娘，我们老大让我来接你。
上车吧。后面那包东西是从监狱里给你拿出来的，还有那件衣服，你把它换了。放心，我是流氓，但我不耍流氓。木村君，穆小英已经被宋蛟龙接出监狱了。很好。你就是宋老大，你说我爹死了？三爷他确实已经死了，是昨天晚上被关东二虎的徒弟暗算了，毒死的，全城都知道了。不可能，我爹不会死的，我爹不会死的，我爹不会死的，不可能。姑娘，来，我给你看样东西。你看看，你爹杀了关东二虎，人家徒弟来报仇了。姑娘，节哀顺变吧。为什么要抓我？我那不是抓你，我是想保护你啊。三爷和你的通缉令一贴出去，我马上就发现三爷是我的大恩人呐。他以前是北洋水师的长官，所以啊，我就想赶在警察的前面找到你们，可惜啊，还是慢了一步。你是说，我爹和你以前都在北洋水师干过？你爹是北洋水师的管带亲兵，虽然是个小官，可他为人仗义。如果不是他，就没有我宋蛟龙的今天呐。也没有这个夜总会了。他现在人不在了，穆姑娘，你别担心，以后你的事就是我的事。那好，既然你这样帮我的忙，那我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现在你爹的尸首啊，在德国租界区，他不在我宋蛟龙的势力范围啊。你不肯帮我的话，那我自己想办法。哎，丫头，你不能去啊！你现在是逃犯，被抓住要枪毙的。三爷的事我会想办法的。我要找我爹。哎呀，你这个丫头怎么这么不听话呢？啊，你就算出去，也得等着风声过了以后再出去吧。不行，我要见到我爹的尸体。你喝，你还不快把人给我拦住！
你没事吧？注意！安喜，都怪你，怎么没给我拦住他？老大，我没注意啊。子琴，谢谢你。小英，你别这么说，你是我的救命恩人啊。到了。子琴，你怎么来了？听说你入狱，我就知道你一定有办法出来的，所以这两天我和小叮当就一直在监狱门口打听你的消息。刚才小叮当看到你从监狱出来，上了金义堂的车，估计你是去了夜总会了，所以我就叫上大力哥在门口等你。大力哥，这就是我说的穆小英。啊，谢谢你们，谢谢你，大力哥。客气了，我呀，以前就是给四七他们家拉车的。我听四七说过好几次你救他的事儿，说实话，我还真挺佩服你的。哎，小英，刚才我看见他们把你爹的通缉令撕掉了，你爹是没事了吗？我爹不是没事，是出事了。他们说我爹死了。啊？不会吧。所以不管怎么样也要找出真相，哪怕是见到我爹的尸体。哎，我有个朋友是警备司令的公子，我想他应该能帮上忙。思琴，你能不能带我去找他呀？嗯，那我拉你们去。谢谢你，大力哥。没事，上车吧。走，来。别担心。我已经派人去德租界巡捕房调看案情报告了，局里呢也正在协调验尸的事情。哎呀，就是不知道那帮生硬的德国佬是否配合呀。队长，这穆老三的死肯定没那么简单的，这里面一定有别的文章。啊，你等一下啊。简单与否我不关心，我只关心咱们侦缉队在这个案子上有一份功劳。这不，我正在给局长写报告呢，要不是我们的步步紧逼，这个穆老三他也不会落到今天这个地步，这也算是咎由自取吧。所以啊，小关村案件到此就可以结案了，你呢也可以回来继续上班，等着局里的奖励吧，马上送给周局长。是。哎呀，另外啊，我还让赵探长去通知穆小英，准备随时认尸。队长，穆小英越狱了。啊？什么？越狱了？他这个越狱很是蹊跷，听狱警说他是冒充了肖探长的样子。冒充我？快快去把局长那份报告给我追回来，快去啊。是。谁啊？你是于思琪？我现在境况也不好，你要是借钱的话……啊，不是不是，汉武哥，我不是来借钱的。有事儿啊？行，那进来说吧。小英，来。找我有什么事儿？坐坐坐坐坐一说，来。汉武哥，这是我的好朋友穆小英。穆小英，小英，你有什么事，跟汉武哥说吧。汉武哥，听说你是警备司令的儿子。嗯。我爹他死了，可是我见不到他的尸体，你能不能帮我找找啊？帮你找人？穆小英，你怎么会在这里啊？小英，姑娘，干嘛？干嘛？哎，姑娘，我也是为你好啊。你个混蛋，要不是你，我早出来了。爹他，他也不至于。穆姑娘，你有什么事儿跟我说，我是他弟弟。
我叫方汉武。你是警备司令的儿子？那他也是了。啊？怎么了？你个骗子，为什么不告诉我你的真实身份？你也没问我，我自己怎么说？我爹。我爹他死了，你知道吗？那你知道你为什么不告诉我呀？我讨厌你，讨厌你。小英，小英，姑娘，小英别这样，小英，我爹，小英。坐吧，小英，别哭了，喝点水吧。汉武哥，那小英的事就拜托给你了。放心吧，包在我身上。有一个德租界巡捕房的人跟我做过生意，我去找他帮忙。小英姑娘，把包袱先放下，我现在就带你去。走。你这样去太危险了。关你什么事啊？真叫人讨厌。哥，你能不能不这么婆婆妈妈的，像个爷们样行不行啊？好，可以。我可以让你走，但是有个条件。有屁快放。你先跟我去警察局办理自首和保释手续，然后再去找你爹。我爹都死了，还办什么手续啊？你这样做是在越狱，你知道是多大的罪吗？我现在是帮你减轻罪责。我告诉你，我再也不会相信你了。你就是要把我骗回警察局。好了好了，你们能不能不吵了？真是的。哥，我们分头行动，你去替他办手续，然后我不要跟他啰嗦，咱们走。你肯定会后悔。骗子！我们的账以后再算。始终梦太急，总让我能够爱上你。情节太过着迷，就算有太多的经历，会更美丽。爱上你是一种很危险的游戏，危险吗？是种幸运，付出全部的自己，情愿与全世界为敌。爱上你是一种很幸福的秘密，还好我告诉了我自己，遇见了你是我的荣幸。始终梦太轻，总让我能够爱上你。情节太过着迷，就算有太多的经历，会更美丽。爱上你是一种很危险的游戏，为什么？是种幸运，
的。